讲到俗世生活对今日基督徒的影响，请曾牧师。所听的弟姊妹，大家平安。会当做伙来做礼拜是一项真欢喜、甲稳定的代志。感谢上帝，互咱的疫情渐渐的好势，求天父上帝帮助咱，因为咱的教会嘛来准备主日学要恢复正常的实体的主日学，以及其他的活动。愿天父上帝，互咱会当用三天的心。面对面，甲上帝做伙，伫敬拜中间享受上帝所予咱礼拜中间的稳定。咱同心搁一摆来祈祷。至圣的天父上帝，阮做伙组织伫你的圣殿，阮为着主你的保守，伫2年外的疫情，有真侪的无方便，真侪惊吓甲阻挡。愿兄弟姊妹有时。要见一个面，嘛真紧张。总是上帝你的稳定保守，阮伫今仔日会通看到，亲目睭看到阮的兄弟姊妹，阮坐做伙，阮做伙伫即个所在来做礼拜。阮为着即种的祝福，感谢你。那即时伫你的圣殿内，阮要领受即礼拜属灵的灵粮，恳求天父上帝你养赐阮，也求主你的圣神将你的心意。就是过去你捌伫圣经中间所记载互阮的话，今仔日搁一摆讲互阮听。主求你帮助阮真做一个，因为主你真理的话甲主你权柄，甲阮洗清气，互阮分别做圣。阮伫你的面前恳求主你，互阮真做一个清气，互主你所欢喜无瑕疵，你光明的镜子。主啊，阮将阮的生命交互你，愿你甲阮洁净，也愿你甲阮。加天属灵的开力，我安尼恳求祈祷，我靠耶稣的圣名，阿门。亲爱的姊妹，这礼拜牧师要甲咱做伙分享圣经的题目，是一个真要紧的功课。咱活伫这个世间，但是咱无属这个世间，因为咱的天父上帝，伊讲我是圣洁的。所以，恁着圣洁。所以，兄弟姊妹，愿咱会记得，咱伫这个世间，咱是一个真特别的人。因为今仔日圣经记伫利未记，上帝讲，我要互恁甲这个世间的万族万民有所分别。上帝亲自互咱真侪，甲这个世间人无共款，会一定属上帝的人。那安尼今仔日的圣经，伊最主要咧讲的是什么？无论是新约旧约，伊讲了真简单，就是分别做圣。分别做圣的意思，就是对这个世间万国万族，伊特别拣出来，就亲像以色列人，上帝拣后壁来喊下户的，做伊分别做圣的件子。所以对安尼，上帝有真侪足具体对生活的要求。伊讲恁初生的，无论是精生，拢着分别做圣。初熟的果子，拢着分别做圣，包括因的查甫囝第一胎，查甫囝拢爱做割礼，这拢是一种的表明，阮是无共款的族群。所以兄弟姊妹，分别做圣对基督徒来讲是一个足要紧的信仰的态度。我咱伫今仔日个礼拜中间，圣神对咱在座每一个兄弟姊妹讲话，互咱因为光照伫咱的内心。咱就知影伫咱的生活中间，要有啥物会当更较好，会当进步信仰的态度甲功课。愿天父上帝，伊亲自将圣洁的神放伫咱的内底，互咱无出去勉强，是出去欢喜讲，我的爸爸是一个遮尔尊贵的上帝。那安尼，我减会通互我的爸爸无面子嘛？兄弟姊妹，当然讲无面子，这是足粗浅的代志，但是。咱的上帝若是一个荣耀的上帝，咱就要分享着伊的荣耀甲尊贵，咱要活出美好。所以这今仔日这段圣经足特别中文的圣经较无遮尔清楚的翻译出来意思。利未记第20章26节，伊讲：恁着归伫我来做圣，因为我是
我耶和华是圣的，对万百姓的中间分别恁。注意这句话，分别恁的这句话，就是对所有这个世间的众人的中间，我特别甲你分别出来，甲你拣出来。所以这句话的意思就是分别有所不同。所以换一句话，当咱决志，当咱入捌上帝了后，咱的生命中间无搁再是过去的我。对今仔日开始，我有一个足特别的身份，就是我是上帝宝贝的囝儿，我要倒有上帝伊的圣洁甲荣耀。搁有这个分别的意思，这个字嘛足特别。咱的中文无容易翻译，就是伊的持续性。因为这个字用希伯来语的语言甲英语真有共款，就是伊有一个时态，就是伊个动词的时阵，伊有会显明出来伊的时间性。所以我即句话当上帝讲呢，我分别恁的时阵是讲，伊对古早就开始分别犹太人，伊个继续伫逐世代分别敬畏上帝的人，所以这是一个持续的动作。愿天父上帝帮助咱。所以咱今仔所读的经文，毋是一个古早的故事，咱今仔所读的经文是甲咱有关系的故事。上帝互犹太人受拣选真侪圣洁祝福的民族。既然咱愿意接受上帝做咱的主，咱就要真侪分别做圣的人来归伫上帝，归伫上帝真侪伊圣洁的族群。那安尼分别做圣伫咱的信仰中间，咱应该注意什么呢？所以弟兄姊妹，咱活伫这个世间，有时咱模糊不明，咱真容易互迄种的咱咧讲的灰色地带，也是讲灰色的观念。咱原本可能少年的时候目睭足金1.2、1.5，特别是查甫囡仔去做兵咧打靶，你拢知影目睭金金，看到迄个庆功，你看到迄个灶门头前的时阵，你会当看到50公尺、100公尺、200公尺迄个标靶，你看个足清楚。因为迄个十字心明，年纪哪来哪老，咱就开始模糊不明。迄个十字架愈来愈大支，但是刷黑的部分甲白的部分，真侪模糊的地带。咱伫这世间的生活嘛会亲像安尼，所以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中间，咱知影咱的爸爸阿爸天父，伊讲我要伫万百姓的中间分别恁。所以咱来做礼拜的中间，最要紧就是听圣经的话，毋是听牧师解说过的话，也是讲包装过的话，安尼尔毋是。咱来做礼拜上要紧，伫礼拜中间，牧师真要紧的工作，就是互上帝的话家己讲话，而且牧师的解说袂使超过这个圣经中间伊的本意。所以耶稣讲，我用真理互因成圣。所以上帝的话就是咱分别最圣的原则。所以一个基督徒爱有一个态度，就是圣经所讲的话，我不能打折，好不好？也即个你家己选择，你嘛家己斟酌想。基督徒决志要真做上帝的百姓开始，对迄个时阵开始，伊爱学习一个态度，就是互上帝掌权，互上帝的话做主。所以分别最圣的一个真要紧3项代志：第一就是上帝的话，第二就是圣经的帮助，第三就是耶稣基督的疼，互咱会当踮伫上帝的扶持的内底。所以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的礼拜所听兄弟姊妹，咱的每一礼拜拢调整咱的心思意念，每一礼拜拢学习新的态度。直到有一日，咱成做一个成熟的基督徒。圣经中间讲到约伯。伊讲，伫这世间有一个人，伊完全的正直、敬畏上帝。约伯记第1章第1节，我读到对少年到今仔日64岁，要到65岁，我所读的圣经中间，我并无真清楚、真早就互约伯伊的生命的特质所感动。但是当咧讲起，当咧学习思考圣经内底所讲的分别最圣的事，上帝我看到约伯伊的特质，约伯记有真侪咱咧讲的苦难的神学，人伫苦难中间的态度，但是咱却真容易忽略。约伯记第1章第1节就开始，伊讲：只有一个人，伊敬畏上帝，绝对的正直甲完全。
愿咱对咱的上帝讲：主啊，我嘛要。主愿你予我伫一生的中间，我的生命哪来哪清气，直到有一日完全。咱生活伫这个世间是上帝的计划，咱毋是来到人生的苦海。上帝创造这个万物的是，互人类伫这个世间原本就是要做伊的代表，就亲像爸爸将产业交予囡仔，囡仔就管理迄个爱电乐行。这是现在兄弟姊妹，今仔日我要邀请咱的兄弟姊妹，咱做伙来思考。拄则终身伫祈祷的中间，有一句带有含义真深的祈祷。伊讲：阮伫这个世俗的世代，阮常常用阮的想法来做代志。是，有当时上帝互咱有一个绝对的原则，但是咱感觉伫这个世间中间，咱也会当搁较修正一下。安尼检查做代志会搁较妥当，所以真侪时阵基督徒会计较，上帝所讲的话有当时会带有冲突，甲这个世间的原则会无共款。但是咱感觉，我若小可甲伊包装一下，甲伊论述一下，安尼检查就无冲突，会较圆满。无疑误就是无拍算，人会计较，就互上帝的话失去伊原本应该有足清楚的影响力。咱生活伫一个什么样的世代？基督徒活伫这个世间，却无属这个世间。耶稣讲：我无求你，互我的学生离开这个世间。但是当因伫世间的时阵，愿你互因有所为，有所不为。所以今仔日的约翰福音，耶稣所讲的话，就是耶稣为咱的代祷，也是耶稣所教予咱生活的态度甲原则。咱要因为有所为有所不为，咱就享受到，毋是咱会熬，是上帝以话语绝对的影响咱。愿天父上帝帮助咱开始学习，认真想，伫咱的人生中间，咱的追求什么？咱无爱什么？我们要什么？我们不要什么？为什么？愿天父上帝帮助咱，因为咱生活伫一个真世俗化的时代。其实人类逐世代拢真世俗化，世俗化包括教会，有的教会所传的圣经已经失去了上帝迄个完全的绝对甲圣洁，所以教会慢慢受到现代人类所影响的一种，就是保持弹性，这叫做相对主义。所以咱活伫一个时代中间，上帝的话是对的，但是咱有时无甲伊当作绝对。咱小可甲伊修正，用咱一般通俗的话叫做灰色地带的越来越多。愿天父上帝帮助咱做基督徒，咱有足清楚的标准。当然，毋是讲咱甲人不爱合群，故意标新立异，毋是迄个意思。基督徒伫这个世间中间受精算最大的目的，就是足清楚上帝的生命要互咱，因为真理来发光。愿天父上帝帮助咱，通过一寡信仰的长辈遗留的几句话，下面这几句话毋是牧师想出来，是我读了的时，我感觉阿们，所以我就该记起来。咱首先对圣经来讲，所罗门王对伊的囝儿所讲的话，就足亲像上帝咧对咱讲的话。所以所罗门王对伊囝讲的话，嘛会当用来咱甲上帝听的话。你甲听有共款嘛？我的囝儿啊，恁就将你的心归乎我，你的目睭就专心注目，欢喜我的道路。所罗门王对伊的囝儿所讲的话，足亲像天父上帝对所罗门所讲的话。所以所罗门将迄个话就讲互伊的囡仔听，讲互伊的兄弟姊妹听，讲互伊所有以色列的所有的同胞听。今仔日咱伫做礼拜中间。你敢愿意用这句话当作是上帝对你所讲的话吗？阿们。愿天父上帝甲咱所讲。所以圣经咧讲分别做成咧讲起，就是一个人生的道路。这条道路中间是一个真少人行的一条道路。这条道路是一个圣洁的道路，是主耶稣基督用伊的血所铺出来的路。就亲像咱所有的道路中间，你若看伊。铺石仔了，铺担仔架了，伊最后安那
会叫迄个工程车，佮画迄个道路的中心线，画迄个旁边线有无？所以咱的生命中间，圣经的话就亲像主耶稣用伊的宝血铺一条路了后，要带咱去上帝的面前，伊足清楚将这条路画予咱看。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第一个态度就是接受上帝的要求。因为今仔圣经里边20章，上帝开讲，恁就完全，因为我是一个完全的上帝，我要分别恁真侪圣洁的。愿天父上帝，咱伫上帝的面前，咱甲上帝讲：主啊，求你洗清我的内心，主啊，求你洗清我的心思意念，我要做一个真清气想、真清气想的基督徒。我无愿意予这个世间似是而非的价值观、道德观、伦理观来影响我。主啊，独独顺主你的话最大。圣洁的这个字是犹太人最要紧的一句话，叫做卡多西。上帝的本性就是清气，就是荣耀。愿咱伫上帝的面前，咱静静来思考。天主教的前教宗，我袂记得伊是什么迄个头衔啦吼。上任的迄个教宗，伊有写予伊教会兄弟姊妹公开的几张批。伫迄个批中间，伊讲一个譬如。伊讲，今仔日个教会生活伫现代的世代，咱所面对的真侪思想就亲像二手烟。我感觉伊讲了非常的贴切。伊讲，当有人开始咧食薰的时候，你伫一个房间，伊若食吸烟，迄个烟就开始弥漫，坐伫边仔的人嘛会受影响。伊讲，今仔日现代的教会，伫即个充满真侪主张、真侪的即个思想。人讲真侪即个道理，基督徒慢慢受到伊的影响，亲像吸入了二手烟。这个譬如咧讲起咱伫即个世间的生活，有时免不了会受影响世俗化。愿天父上帝怜悯帮助咱求圣神帮助咱。当咱拄着外面来这个无共款的思想的时，圣神将上帝已经予咱的话。一句一句，佮念互咱听，互咱灵修也好，互咱个人的查经也好，互咱伫做伙共同礼拜中间来思考默想，领受上帝圣神互咱的圣经的教示。咱求天父上帝互咱有一个判断。当人若咧吸二手烟，你甲伊讲拜托咧，请你莫伫公开伫即个公共场所食薰，或者你就尊重伊，你就离伊较远呢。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会当有所为有所不为。教宗伊讲即句话，伊讲现代化的价值观念已经深深影响今仔日的教会，甚至超过圣经的影响咱。当然，毋是代表教会无认真来传讲上帝的话，是基督徒伫即个世间有时所受的拉扯，迄个拉扯。咱无够格会坚持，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做伙来想。相对主义就是拄则我所讲的，就是灰色地带。因为这个时代真侪人无爱迄种足绝对权威性。咱真侪时阵，咱咧讲的伦理教训，咱拢要加一粒叫做八股，有无？我古早的话你足无开明，人今仔已经无流行这啊，所以今仔日我我最棒的就是只要我喜欢，有什么不可以？在这个现代时代，有真侪看起来是伫自由中间真开明的主张，但是咱也甲斟酌想，这种的自由的主张背后，常常是用人的自我的需要、人自我的需要甲欲望来做出发点。求天父上帝圣神帮助咱毋是一个咱咧讲的。就是讲，家己伤害家己，要安尼来博得上帝的可怜，毋是。上帝所予咱各种的尊敬，拢是为着要予咱会当活出伊家己的清气甲荣耀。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伊的面前，咱无互即个相对主义的影响。因为今仔即个世代真侪人因所主张的，你插我要创啥？恁管你家己就好，你讲较好。
所以这个时代有真侪人，伊所主张的，就是伊个人的主张。真侪人无爱互，包括伦理道德，包括宗教信仰的话来束缚，对不？伊感觉伊无爱互别人的思想来做伊的思想，无爱互别人的主张叫做伊的主张，啊，美其名叫做活出自己。有真侪时阵，咱活出自己，并毋是一个真正确的，咱想要爱诚做迄种的人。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伫即个信仰的中间，咱知影主的话，伊伫即个世间绝对毋是相对。所以真理伊是种绝对的话，愿天父上帝帮助咱无伫即种的世俗化的思想，伫即种的社会中间似是而非的观念，也是讲灰色地带，用人的享受自由做出发点，即种的判断，就亲像一只小只船啊，伫大风涌的海中摇摇摆摆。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一日一日的勇壮。直到有一日，咱成做一个非常清楚、佮有主张，甚至伫主张的中间有真正喜乐、自由的喜乐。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个礼拜，咱甲上帝祷告，主啊，求你帮助阮。虽然这个世间有当时有人会排斥阮，因为阮甲因的利益有冲突，因为阮甲因的生活方式有冲突，但是主啊，不要紧。因为你所讲的话，我知是对我有好处，是对我有造就。天父上帝帮助我，所以第二个伫今仔日个圣经的中间，牧师要甲咱做伙，伫咱的人生中间来做一个聪明的人。信仰就是一种的选择，而且伊是足清楚的主张。求天父上帝，咱伫今仔日个礼拜圣经的话，对咱有帮助，就亲像。代表伊讲，上帝的话是我脚前的灯，是我路上的光。所以愿天父上帝帮咱，相信互咱知影，今仔日即句话对咱来讲是一个誓约。上帝用伊圣洁的活命，就亲像主耶稣基督用伊羊羔的宝血，甲咱洗清去。所以咱的生命对今仔日开始，咱就真做特别的人。所以上帝伊所讲，我要分别恁。这是白话字翻做中文，咱来讲的巴克勒牧师的汉译本，伊甲中文的翻译好本是无啥共款，但即句话伫原文的中间，拄则牧师甲咱讲，伊是对古早到今仔日，甚至到将来，上帝伫咱家族中间，伫咱的家庭中间的作为，是古早嘛是安尼，今仔嘛是安尼，将来嘛是继续影响咱。拄则牧师有读互恁听约伯记第1章第1节，即句话对我来讲是足新的话。虽然我一直读圣经，当年嘛拢有1摆以上安尼咧读圣经，但是我竟然忽略伊60几年。求天父上帝帮助咱，安尼讲，有一个人伊完全正直，敬畏上帝，离开歹代。所以，弟兄姊妹，牧师读即句话，我邀请咱做伫上帝面前，真肯定讲阿门。主，我的人生要安尼。主，约伯是一个阮信仰的前辈，伊的脚步，伊的态度，今仔日要诚做阮的脚步，阮的态度。主，阮做袂来，就亲像总圣长老讲，阮的信无够，阮的信心若无够也是。主耶稣叫你抱我，亲像你的羊仔囝。当我的脚无力的时候，主耶稣你甲我抱咧，主帮助我。愿即句话做咱今仔日分别最胜的一个图像。咱伫上帝面前讲，我要拿来拿，亲像约伯，因为约伯伫顺境逆境的中间，约伯拢是你所欢喜的件事。主啊，帮助我，互我伫伊的面前。约伯是一个有所为有所不为的人，伊讲远离恶事。主耶稣替咱的祈祷讲，我要带恁免得恁入地去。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咱危难的时阵，咱只要讲，主耶稣求你怜悯我。伫咱做未来的事，主耶稣讲，我要诚做你的帮助，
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伊的面前。今仔日的功课是教咱知影讲，我是基督徒，我有所为，有所不为。所以基督徒有的场所袂使去，恁敢有同意？敢对我甲你讲较清楚的所在？愿天父上帝帮助咱，咱毋是机器人，咱有选择的权利，但是咱嘛有清楚的智慧。咱知影上帝伊所分别做成的路是什么种的路？求天父上帝帮助咱，圣神帮助咱。刚刚我甲恁分享这个教宗，伊真少用绝对话，伊是一个德国的神学家，伊是一个哲学家啊，伊是一个真尊重人思想的一个教宗。所以当伊咧讲起教会主张的时阵，伊并无用迄种命令式的口气，伊常常邀请伊的身边的兄弟姊妹，包括伊感觉是初信的信徒，伊嘛真尊重伊，伊常常甲伊讲。你好好想，想好，慢慢来讲。其实这种的态度，就是对4000年前犹太人的文化中间，老爸对囝儿所讲的话。因为犹太人的爸爸常常甲伊的囡仔讲，不要情绪化，你安静下来，慢慢想，想清楚，你要或不要，为什么？咱的信仰的起头就是安尼。所以，咱的信仰并不是用勉强出来，咱的信仰就是上帝话的面前安静的时，圣神就互咱做一个正确的决定。所以，教宗甲伊身边的人讲，要仔细的深思熟虑，因为一个深思熟虑的信仰是真重要。昨昏我甲印方长老，伊陪我去访港。做这个长子训练会，伫中间伊甲我讲到，咱德顿国中有出一个囡仔，伊作文满积分。哎呀，一个农民的囝儿竟然作文会当满分，足够。但是这个囡仔伊立志将来毋是要读册，伊要驶铁牛啊，因为因爸爸是一个真牛的、真现代化的农业家庭。虽然伊作文是满积分，但是已经足清楚知影，伊将来要做什么？伊要亲像伊的爸爸。所以，弟兄们，咱的人生智慧就是一支锁匙，要帮助咱静静想，咱的人生的标杆，咱所行的道路，迄个理由甲答案。愿圣神带咱行人生的道路，直到一生的路尾。每一个选择拢有足深的意义，无论是否定，无论是肯定，每一个选择应该拢要有真清楚的决定。愿天父上帝特别圣神甲咱在座教会所有的青年，甲恁三甲弟弟，恁是上帝的宝贝囝，嘛是教会的宝贝。恁每一个人将来的成就，不是用世间的标准来做衡量。但是，愿天父上帝想使恁有圣经的智慧，有圣神的智慧。愿天父上帝帮助咱教会的囡仔，咱无论咱出生的家庭是怎么样，但是上帝伊的真理，上帝伊的真理，就互咱得到智慧甲力量。愿天父上帝帮助。主耶稣讲：“我已经将你的话讲互因听。”你的话就是真理，兄弟姊妹，圣经所讲的话就是真理。上帝的话虽然有时咱未了解，但是咱若愿意谦卑遵守，有一日咱就会当明白，伊原来就是遐尼宝贝。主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做一个决志，讲主啊，我对今仔日开始要学习，成做一个有智慧会当做正确选择的人。因为信仰本身就是一个积极的选择。愿天父上帝甲咱三甲弟弟，互咱会当成做一个上帝的道路，成做咱的道路。上帝意念，成做咱意念的基督徒。雅各书第4章第4节，雅各是啥物人？雅各是耶稣的弟弟，伊头是甲耶稣做伙大汉。
伊检查感觉阮即个哥哥怪怪，但是有一到当伊了解耶稣就是上帝，伊特别找来的时，雅各完全降服伫耶稣的面前。对迄时开始，雅各无搁再叫耶稣叫哥哥，伊反倒当谦卑家己讲主啊，主啊。所以兄弟姊妹，雅各讲毋通对世俗的生活，因为咱若趁世俗，就是互咱的上帝艰苦心。雅各到伊死，人才发现伊的骹头骨的关节，迄个皮粗甲亲像骆驼皮。犹太人的后来的宗教迄个历史顶悬有写着，雅各一死，因为雅各死伫迄个刑罚，人用石头甲伊钉死，迄是一个侮辱的极刑。雅各死了后，初代教会捡伊的尸体，要去甲伊埋葬的时阵，甲伊洗身躯换衫的时阵，因才发现，因所尊敬的雅各是一个基督的基督徒，基督的使徒。因为伫伊的骹头骨顶悬，伊有看到雅各的膝盖的皮肤竟然亲像骆驼皮，因为迄是长期规个基督所产生的记号。这个历史的记载，互我有足深的提醒。所以兄弟姊妹，咱的基督拢无够硬，基督才会当互咱警醒，愿咱伫上帝的面前用谦卑顺服的心。求主帮助咱过圣洁的生活，伫伊的面前。最后，我要用耶稣伊的心意来甲兄弟姊妹讲：咱的主耶稣，伊为着咱家己分别罪性，耶稣设立了伊信仰的记号。伊讲：我先分别罪性我家己，互我的学生也学习我分别罪性，互家己分别罪性。所以，兄弟姊妹，毋是咱有能力通分别罪性，是了咱的主耶稣基督用伊的宝血来成就了这个伟大的代志。咱一生会ฮ็去，咱内底情欲、情绪的启动，有真多的想法，妥当无妥当，拢毋是咱会当掌控。但是只要咱若愿意互主耶稣做咱的主。主耶稣伊的能力，要成做咱的能力。这就是今仔日的故事。愿咱伫天父上帝的面前，咱纪念主耶稣为咱伫上帝面前的祈祷。主耶稣伫天父上帝的面前讲：天父上帝耶和华，求你用真理，互我的门徒，互你的百姓，互因会当分别罪性。约翰福音17章17节。所以兄弟姊妹，这句话今仔日点到伫咱的中间。上帝讲：我要用我的话，互恁成做圣洁。兄弟姊妹，爱敬畏上帝的话，爱尊重圣经。今仔日有真侪教会咧解说圣经，其实我拄则咧讲，迄毋是一个形容词。今仔真侪教会为着要体贴人的自尊。所以真侪时阵拢已经用灰色的话语过度的包装，因为惊了兄弟姊妹听了无下耳孔，听了无顺利。但兄弟姊妹，咱来当听到圣神责备的话，其实是幸福的人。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伊的面前，咱知影，因为一旦咱若尊主最大，咱就甲这个世间不妥协。在咱的人生中间有真多小集团，你若无甲伊妥协，你就很困难生存在那个小集团。你知我咧讲啥吗？但是，一旦咱若感觉讲，我要做一个出淤泥而不染，我要做我家己，我要做上帝伊的代表，伊的子民，咱就可能要放弃一个管理。就会进入伫一个小集团，伫一个小集团的中间来共享那一种不是很恰当的那个利益。求天父上帝帮助咱，因为咱无属这个世间，就亲像主耶稣对天来，伊无属世间，但是世间是属于伊。求天父上帝帮助咱，
互咱伫伊的面前，因为主要救咱脱离这个世间，要保守咱脱离一切的歹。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会当亲像耶稣。主耶稣讲：愿你用真理，互因成圣；愿你用真理，互因成圣。求天父上帝帮助，互因，互咱会当成做一个上帝光明的镜子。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伫这个世间，因为上帝的道理、上帝的真理，咱就分别做圣。耶稣讲：我为着因成做圣，我为着因已经家己做圣。愿天父上帝帮助，愿咱每一个兄弟姊妹，咱知影，咱的主耶稣伫十字架顶悬，伊所做一切代表上帝的疼的行为，拢是为着咱。耶稣伫十字架顶悬所做一切的工作，拢是为着咱，毋是为着古早遐个人尔，嘛是为着咱。愿咱伫今仔日个礼拜，咱领受主耶稣。咱一礼拜中间，咱感谢主耶稣，咱嘛恳求主耶稣掌管咱的生命，掌管咱的言语，掌管咱的想法，掌管咱的作为，掌管咱脚所行的道路。求天父上帝帮助，互咱做应该做的事，走应该走的路，说应该说的话。主帮助咱，因为咱的上帝就是互人将做圣洁的上帝。兄弟姊妹，基督徒活伫这个世间，就是世间的光。迄个意思就是伫弯曲背逆的世代，遵守上帝的话，做伊圣洁的百姓。愿主甲咱三个地地，咱当心来建立一间教会，互人会当伫这个所在找到上帝的清气的道路。咱来建立一间教会。是互人会当伫即个圣殿内底找到上帝道路的教会，咱当心来祈祷。主，阮听到约伯记第1章第1节，伊讲到约伯伊圣洁的活命。主，阮对心中讲，主，阮嘛要亲像伊，因为约伯伊圣洁，想要亲像上帝你的圣洁。阮追求圣洁，要亲像阮的主耶稣基督的圣洁。主，求你帮助阮每一个兄弟姊妹，互阮拢成做你手中清气的光明镜子。阮同心祈祷。我靠主耶稣你的圣罪名求，阿门。